机下刮盘 ，DJ 不止妙手刷出顺利的电子舞曲，头上戴的大耳机也有玄机。我们的那个工作环境其实是非常的嘈杂的，所以我们的耳机的话，第一个一定是它的隔音效果要有。Monster 专业的全罩式耳机，由高密度的海绵包覆耳朵。 号称可以呈现更平衡、更纯净的音色，不管是高音、中音、低音，全部都能听得一清二楚。儿童系列的耳机还有新花招。头戴式耳机呢，我没有办法跟他借一只耳朵来听他在听什么。不过呢，现在我把这个耳机线插到这个耳机孔以后，他在听什么已经传到我的耳机里喽。耳机线一个串一个，5台耳机，5种颜色，听的都是同一首歌，让朋友之间分享音乐更方便。那还蛮炫的。 你听得到的音乐，别人也可以跟你一起分享。你真的要到分享给很多人听的机会没有那么大，而且真的要听的时候，那就直接不要耳机就好了。特色耳机纷纷出笼，就是因为手机周边产品大战延伸到耳机上头。索尼最新的机皇 Z2 推出的降噪耳机，号称可以帮助降低周遭的噪音，达到98%。不管在嘈杂的飞机或者是公车上头，都不用把音乐开得很大声，也能清楚听到音乐的细节。而同样主打降噪的还有这一款。 这是根据耳朵的3D 分析设计稳固的耳机外形，可以和行动的装置无线连接。在防水之外，本身还可以存放1000首歌，更可以化身健康穿戴装置，及时追踪你的心跳、血氧饱和度，还有速度、运动时间。各式各样的耳机花招百出，就看消费者买不买单。记者杨志雄、喜特报道。